牛排家人们啊。驴板肠家人们啊，真大呀这肠子。太香了。麻椒鸡做好了，家人们啊，我们给它撕开。哇塞！哇塞，特别烫，宝宝们。哇塞！好看。椒麻椒麻的。大枣子。羊捆肠，家人们啊，来自内蒙古大草原的羊腿儿，家人们啊，西式羊腿多好看，像画一样。来，咱们这样吃一下。妈，从哪下兜啊？哎呀妈呀！来吧，哎呀妈，还这样比较得劲。哇！特别带劲，老铁。
太香了。鲜嫩多汁儿，老铁。驴板肠家人们啊，给你们吃一下，看，太香了。报个球，家人们。好。姐姐做的好吃的，家人们，你们给姐姐起个名，我不知道叫啥。哇，对，这个豆皮超好吃。不辣。哎呀，真好吃！妈呀，盘龙大五花。哇，真好吃！